今天跟您分享的文章是《那些深夜的朋友圈最真实》。我曾经发过这样一条朋友圈：世界上有两个我，一个晚上习惯性崩溃，一个白天被迫性自愈。这条朋友圈得到很多赞，朋友们都在下面评论，原来大家都一样。我们总是这样，白天忙得不可开交，到了晚上却经常翻来覆去睡不着。为什么在晚上情绪总是容易爆发呢？因为白天我们是长辈的子女，孩子的父母，他人的伴侣，到了晚上，窝在被窝里的那一刻，我们是自己。曾经在网上看到过一句话，别在愤怒时谈分手，别在深夜里做决定。我曾经在深夜做过很多错事，比如睡前喝了很多水，第二天要去开会，脸却浮肿得厉害。半夜肚子饿了起来吃东西，吃饱了却怎么也睡不着。好像到晚上，人更感性，内心也更脆弱。一遍遍刷着手机，即使新闻已经不新，朋友圈也都是微商消息，还是舍不得放下。脑海里不停回放烦心事儿。今天我说错了一句话，同事会不会觉得我在说他？明天又要开会了，万一我的方案通不过，我该怎么办？同事柯望跟我说，有段时间他工作上出了一些问题，生活也不是很如意，就觉得白天的时候不是自己，只有深夜才是自己的天地。他开始想东想西，为什么别人都比自己混得好呢？为什么自己明明努力了还得不到肯定？难道就要这样过一辈子吗？这样想啊想，最后连觉都睡不好。第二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他顶着两个大大的黑眼圈，无精打采地去上班，开始了新一天的焦虑。问题解决了吗？其实并没有。焦虑不会改变任何事情，只会搅乱你的脑袋，偷走你的快乐。作家毕淑敏曾被问到，如何度过人生的低潮期？他答，好好睡觉，像一只冬眠的熊。作家村上春树也曾说过，假如遇上烦心事儿，就盖好被子呼呼大睡，不管怎么说，这都是最好的对策。很多让你生气的事，摸不着头脑的人，等你好好睡一觉之后，都变得没那么重要了。网友大黎说，自己半年前被公司辞退了，他整天整夜睡不着，躺在床上不玩游戏，也不看手机，就想着自己的未来在哪里。睡眠不足导致第二天精神也不好，面试的时候总是恍恍惚惚。他感觉自己快要抑郁了，他去看心理医生，医生告诉他每天晚上去跑步，运动完后休息一下直接睡觉。大黎照做，没过一个礼拜，整个人的精神状态就不一样了，晚上不再多想，早早睡觉，第二天清醒的时候再去解决问题。世上本无事，庸人自扰之。昨日的事，无论好事坏事，都已成了过去式。如果你感到累了，最好的办法不是就这样放弃，而是好好休息，休息完了再继续。谁没有个怀念的人呢？谁又没有片刻的失落？可你要知道，一味的哭泣和难过只会让我们更消沉。与其让过去影响现在，不如咬咬牙，理智一点，克制住每一个不该有的疯狂念头。早点休息吧，毕竟早睡能解决80%以上的问题。清醒时做事，糊涂时读书，独处时思考，难过时睡觉。有些东西熬夜熬不过去，但是睡一觉却可以。等醒来后，你会发现那些曾以为熬不过去的事居然已经都过去了。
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夜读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您的收听，祝您好梦，晚安。